在终于下雨了，刚才还是晴空万里，那个太阳晒的我们真的是都在梦游。但是现在看这个天气已经完全黑下来了，马上呢就要下大暴雨。那个雨已经在对面那个山上过来了，我们能看见模模糊糊的一大片，这个雨肯定相当的大。给大家展示一下今天这个情况。天哪，刚才那个风像刮台风一样。下雨了，终于下雨了，好凉快呀！哇，大家看对面，就是暴雨的状态，天空乌云密布，狂风大作。天哪，看到没？感觉这个树都要被吹断了。大家看，这个天气太热，温度太高，我们的这些庄稼还有这些花呀，全部都要晒蔫了。还好，这真的是一场及时雨呀！而且爷爷奶奶他们家刚换完瓦片，正好这一场雨可以测试一下爷爷奶奶他们家换的那个瓦片有没有问题。真的，我们两家换瓦片，换的都是这么的及时。它下的比较大，我们可以去看看爷爷他们下面刚换瓦片的房子排水怎么样，有哪个地方有没有漏水，然后及时就跟他们说。对，我们去看看。还算挺幸运的啊。对，换完瓦片就下雨了，和我们这上面的情况差不多一样。刚好可以给他们的房顶做一下清洁，是不是？对，清洁加测试。对。测试它这个漏不漏雨。是的。但是现在呢，它这个雨下的不是很大，如果是那种大暴雨的话，测试它漏不漏雨是最好的方法。对。不过现在呢，我们下去看看。哇，这个风，这个竹子都已经搭在我们车上面来了。风还是挺大的，刚才。对。不过这会儿又停了。嗯。停了好几天，可能有10天半个月左右吧，是不是？对，我印象中好像是1个多星期了。嗯，对，现在终于下雨了，真的这些庄稼全部都晒蔫了。对，特别是我们院子里那些南瓜呀，我看到那个叶子都已经在枯萎了，你知道吗？缺水缺的太严重了。这一场雨就让他们起死回生了。对，真的是久旱逢甘霖，是不是？对，及时雨啊。对，及时雨。哇，这板面上都已经积起水了。小心你的头顶有电线。这个雨慢慢的在下小了。对，现在雨都停了。嗯。不过我从这里看下面的情况的话，已经变得好多了。对。这个防凉水你就知道，看大体的情况还是不错的啊。对。爷爷他们后院沟那些瓦片都已经收拾干净了，看。我们下去看看。对。从上面看是看不出什么太大的差别，要去屋内看才能看得出来效果。对，去问问爷爷奶奶他们。要慢一点哦，这个石梯路还是挺滑的。没关系，去问问爷爷奶奶他们里面有没有什么地方有点漏雨呀。对，我感觉这个琉璃瓦哈，被这个雨水一冲刷呢，好亮好新啊，感觉。其实他们的房顶不怎么脏，因为他们没有切割瓦片。对。没有什么灰尘。我们那个的话，就是盖那个偏房的时候用切割了它那些灰在上面。奶奶他们这个还是
挺干净的啊。被冲刷的，大家看。崭新崭新的。对，我们下去看看。好。啊！大眼嘞！哇！你来凶了！你们是在指哪样哥？你好弄出来了。哇，他们这个院子。把后屋檐的全部都弄出来了。楼宇吧？哦，这楼宇啊，大哥。不楼宇哈。我就是想来问下，你们哪儿楼子？楼宇这有个人。爷爷奶奶说暂时没有看到哪个地方漏雨。你看这么紧密，应该是不会漏雨的。对。啊，我们管租金了给，你们还没交钱啊？有点需要啊。不用。我们管租金了。啊。不用啊。啊，不用吧？不用。哦，对，有点多。应该是不会漏雨哈。应该是不会下雨了。对。还是可以。我们主要是来看看有没有漏雨的情况，如果有的话，要及时给小姑父他们反馈。看不出来哪里漏。对，看不出来。他们这个有天楼有地楼。对。漏雨的话，天楼都给遮住了。对，也不是很明显。一定有。我先。爷爷非要给我一个香蕉，其实我们家里面有的。有啊，我第一没有，我也不。哎呀，好客气啊，他们。太客气了。不漏雨就行。啊。怕的就是他盖起了楼。不要。老起来了就。不要。不要。不要。你钱买的了啊？那一桶水才几块钱嘛？楼下老几块钱了不要。我不要，推到我们。不要看了，不要。这是我们不是给他们扛水下来给工人喝吗？爷爷非要给我们工钱。哎呀，看了不要。爷爷说他们把这些泥土从院后沟挑到前面来，可能这些地方还要砌石头，这些地方给它砌成跟这里一样高，然后把这些填在里面，这也是个大工程哦。说等爷爷他们的儿子回来做这件事，切薄坎，然后硬化他们的院子。哦，是这样说，像样子方面。自己不理啦，谁的小就。你自己讲的错，你这里自己应该也晒得起个。有些不是路的。这个花要干皮了吗？要我到这儿把羊皮嘛，把羊是啊，知道。也这个，哦哟，工作差不多。那个自己设计完，自己要设计完。这些泥土要覆盖到这里来，这些地方覆盖一半过来，从这里大概一半的位置。你这个地上梁上要打开爸爸，不是人家往后面抽。我把抽啊，就把这磨了皮了，就一个不动啊。是啊。哦。我们用把到现在还有几句了啊？阿哥晓得啊？啊，那不然杨哥去了？啊，杨哥现在落得少，没落得那么多啊。我们全部都是睡在头屋里去。哦，屋里就是乱七八糟的。睡在头屋里去了，打地平啊。啊，后头就没好做啊。老在床。哎呀，我们回来很大。我们几个人不担心。我2个人不担心。爷爷说他们这个院子到时候硬化起来的话，那用处好处就多了，可以在这里晒粮食啊之类的。他们这里要硬化起来的话，就安逸很多，就会显得整个房子的话占地面积要大一点，至少我是这么觉得的。往下沉一点，留一个阶梯出来，然后往下的其他地方全部就用来硬化院子。我还以为跟这个石板这个路呢是一样砌的，原来不是。这个起啊，我这边是这个起啊。这个阶梯的话，要从这里开始，一直延伸到那边去。哦，这点起。我们还以为今天会落大雨。他的薪水就落大雨。没想到这个雨下了这么一会儿呢就停止了，
实在可惜。爷爷说他们到时候，把这些木墙全部换成砖墙的话，要请工人来运输这些材料，可能又要花几千块了。年纪大了，已经扛不动这些材料，所以得请工人来做。还是情况挺好的，对，没有出现漏雨的情况，而且爷爷他们自己也在检查。一般的话，它这种就没有偏房临接处的话，它是不会漏雨的。爷爷他们的这个房子，因为它是一个整体一铺啊就盖满了，所以是不会出现漏雨的情况。而且每一片瓦片它都用那个螺丝给它拧紧了。看这个后院沟，被爷爷奶奶清理得干干净净。他的儿子们呢也从外地回来了，所以可能近期应该就会来帮他们硬化这些地方。看这个瓦片是不是亮闪闪？对，那些水珠呢顺着这个沟槽就直接滴下去了。对，亮闪闪的。大家知道为什么下雨天不能施工吗？第一个原因呢，就是工人们都打湿了；第二个原因就是这个琉璃瓦，它被水打湿了之后非常的滑，站在上面根本就抓不住，它直接从上面滑下来就摔倒了。所以下雨天是不适合盖瓦的。走吧，这个情况还是非常不错的。在我们的意料之中。对，因为我们那个都没有出现漏水的情况。确实。更别说爷爷他们的这个了。对，我们那儿结构还没有衔接好呢，得亏是姑爷后面跟我们翻新了一下。对。